Hello， 马可龙3代的车友们，你的车在开的时候，空调有没有异味呢？尤其是刚开始开空调那一会儿，有点异味，然后 AC 开起来，过一会儿之后，异味又消失了，怎么弄都没有用。今天给大家分析一下80%、90%的一个可能性的原因，以及咱们的解决办法和一个预防措施。首先说到这个产生异味的原因，网上有很多的说法，因为咱们马可龙3代都还算是比较新的车，很多车友就买了几个月，空调就开始有异味。你说蒸发机里面脏了，或者是空调滤芯太脏引起的，这个其实不太成立，小秦哥是不怎么信的但是在网上我也查了很多资料，在我的油车上也得到验证。我比较信服的一个原因是什么？就是咱们平时开了冷空调，开了 AC， 到了目的地熄火的时候才关 AC， 那有个什么后果呢？就是会有一部分的冷空气储存在这个空调管道中，没有释放出来。那空气比较冷，你车子停在那里，很有可能就会形成冷凝水，然后让这个管道比较潮湿，后面就会有点发霉，然后异味就这么来了。所以你下次开空调会前一段时间先有臭的味道出来，后面就变正常。大概10有8九，大家空调有异味都是这个原因。那解决办法是什么？就找一个风和日丽阳光明媚的天气，咱们开着窗也不冷也不热。那怎么样呢？开着窗开车，然后把咱们的空调开起来 ，AC 不要开咱们就开个空调，开个风扇，然后就一直吹因为开了窗是吧？内循环外循环其实无所谓，咱们就不开 AC 就行了，就一直吹然后多吹一会儿，这个异味10有8九就能解决你验证一下。然后第3个就要教一下大家怎么预防小秦哥开油车学了这个知识之后，就一直保持一个习惯，就是开了 AC 之后大热天的，就是快到目的地了，大概还剩个1到2分钟，我就把 AC 关掉，然后让这个自然风吹到这个管道里面去，把冷空气排出来，然后让这个管道里面也比较干燥，这样时间一久，习惯一形成，后续使用空调的时候它就不会有异味了当然这就是小秦哥分享的一个经验和办法，大家有不同的意见也欢迎打到评论区给广大车友一个分享交流。今天就到这里啦，拜拜。